已经空车都破千了，到底要还要再选什么东西？两块塑胶要6万多，有钱人的世界很难懂。哇靠、欸！这里、这里、这里、这里，几乎可以买一台二手阿提斯。后座，踩到。哇，你哪里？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哎呀，少文，好久不见了！这么惊恐的开场，这样直接开场是怎样？我现在都习惯直接这样开场了。真的好险，我那个拉链有拉起来。你好，你好恶心哦！我跟你讲，今天这一台车哦，要如何显得你拥有足够大财富自由的程度，就是看这一台车。今天这一台车新车价格1200万，究竟是什么样的车子？我们今天出发。台北市的北投，好，跟我们的这个粉丝交易一台1200万的车子，给大家看一下到底长什么样子，好不好？好 ，Go。有没有很霸气的感觉？啊、很凶哎、欸！而且在自己前面这边贴一条这个，哇，真的非常非常漂亮。这是原厂吗？还是他自己？应该是自己贴的。我没有仔细问，但是应该是自己贴的。今天这台就是Panamera 的 Turbo， 就是 Panamera 的最顶最顶最顶的，号称四门版的911。那我们今天就先大家跟着我的脚步，跟着我们的眼光来审视一下，正常花到1200万的，花个10几万贴新油皮应该不过分吧？一定要贴的吧？对啊，有贴吗？哦，对，所以整台车全部都是新油皮的包覆。然后呢，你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轮圈哈。我跟你讲啦，大家有去保时捷新车看过车，反正里面的车长怎样，大概就是长这样。真的，整台车非常非常非常的一个跟新的车一模一样，而且还全部都新油皮包覆，好不好？所以整台车真的非常非常接近新车的状态。我们牵出去之后，我们会再详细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选配到底有哪些，好不好？但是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就觉得保时捷的声浪都这样。我觉得保时捷的声浪不是那种。在路上，哦，会被女生就觉得说，干车很吵哎、欸哦，不是，保时捷不是那种这样棒棒棒棒棒，就是它是这种浑厚的声音。你说的是那种 AMG 那种？我看你啊，我没讲哦，是自己讲的哦。因为今天时间晚了，好不好？我们明天再给大家详细看一下。OK， 好，接下来事隔好几天，对，我们把车牵回来，各位好朋友们，各位粉丝们，其实我说实在，我现在其实有点难以。抗拒我心中的那一个小小热情的感觉，你知道吗？这又是你的梦想车吗？因为已经有点超过梦想、哦，真的吗？对，因为我们以前不是很常那个保时捷台湾打开来，不是有打造你的保时捷吗？对，很常都会看到那个最后一项，都会看到那个1000多万。啊，你看到那个空车就破千的，我从来没点过哎、欸，懒得点了，我从来没有点开来过，说我1000万还要再选什么东西，没看过。这一集哈，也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原车主，蛮低调的一个身世哈，给大家看一下，已经空车都破千了，到底要还要再选什么东西，可以让它接近1200万，好不好？我们先把这个选配表打开来给大家看。这真的，哎、欸，这感觉一个 A4 纸快已经快满多，而且你看到它这个看样子是这个 PDF 的这个固定格式，它好像只差最后一个就满了，哎，然后就会变成有2页的选配表，卖车卖到现在还没看过2页选配表的保时捷，哦，真的还没看过，没看过，真的没看过，因为台湾的保时捷跟那个 Macan 跟凯恩都很简配，台湾的。保那个凯恩跟马凯恩大概只会有这么长而已，对对对，大概就是选个2、3样、3、4样而已。你看这样啪啪啪啪啪啪啪选到这边，人家盖哈没，好不好？首先第一个，竟然金属火山灰不用钱哎！哦，这颜色。对，保时捷这个还是要给干爹们拍鼓掌一下，因为这个新车就已经1038万哦，所以金属漆可能内涵标配，所以第一次遇到金属漆不用钱。再来第二个是红色的这个真皮内装哈，但是因为它这应该是当初本来就已经有配真皮内装，它只是多选颜色而已。
所以这一项东西只要4万5。但是各位观众，你以为很便宜吗？不是，那个如果你是马肯或凯恩亚选，这应该是20几万的东西。只是说它本来就是配真皮内装，只是说它今天选一个颜色而已。然后接下来有一些什么字样烤漆哦，车尾这个哎，要求哦，这怎么很贵？13个字烤漆多少钱？10200元。10200。我靠，烤一个字要1000多块钱。来，我们这里不用，我们直接帮你，我们自己可以处理好，对不对？铁乐是吗？帮你喷一喷就好。接下来还有选，它是这个头灯是 Plus 版本的，它是这个1038，原车就已经是 PDLS 的头灯，但是它这是 PDLS Plus。但是讲到这就尽量快速带过，因为本人不知道 Plus 到底差在哪，你知道吗？看起来很潮而已，实际的功能我不知道差在哪，好不好？反正满足一个虚荣心，好不好？头灯的话是67500元，然后 Sport Design 的侧裙，哇，这个好贵哦！啊，这个侧裙这样。两边凸出来而已。对对对对，然后还有它同色处理，67500元。啊，就侧裙哦，很贵，没有前后大包。这受该呢。然后呢，环境，我是觉得保时捷的环境真的可以选，因为保时捷环境真的不贵，保时捷环境只要47000耶，两块塑胶要6万多，然后好几颗镜头只要47000，有钱人的世界很难懂。然后呢，熏黑尾灯组43000，其实我觉得这个熏黑尾灯组也可以选，因为这个其实去贴灯膜也不便宜，不知道。而且贴灯膜没办法有这种效果。对啊，贴灯膜它没办法有这种红还这么红。嗯，然后其他地方还处理的这么黑。OK， 我觉得熏黑尾灯组43000可以接受。然后全景玻璃天窗啊，这一定要选，这应该算是数一数二贵，这个134000，没办法啦，要选啊，天窗也要选。1000万的车天窗没有标配。欸、对耶，这样想没错，还要1038万。才不告诉你呢。这个也是黑色烤漆呢。哎，29600呢！我靠，我靠，29600，那铁乐斯喷一喷600遍，29600，哇，哎，这真的好贵哦！哎、欸，各位观众，人生第一次看到真的有人选呢，门把是以黑高亮泽黑色烤漆，就是门把黑色烤漆，15200元。这个正常都用贴的啦，这个真的以前的人都用贴的、嗯，但是你看他这个用烤漆的，这质感真的太好了。因为以前用贴的，你知道怎样吗？这个手这样进去的时候，有一大场。哦，是哦。因为那个用贴的边边，真的一定会摇起来。然后34000是高光泽黑窗框。哎、欸、哎、欸，那这样算起来，其实保时捷选这个夜色很贵呢。它门把跟你分开来算，窗框也跟你分开来算，那个也跟你分开来算，后照镜28000。哇靠嘞！这里、这里、这里、这里，几乎可以买一台二手阿提斯。看你太贵了啦。好了，那接下来还有一个130000的后轮转向。哦，这台有后轮转向。你看怎样？这台车开起来一定超屌了。这个开起来跟一般的帕拉梅拉应该是真的非常非常不一样。它有后轮转向之外，它还有 PDCC 加后轮转向，等于保时捷中的精髓。所以 PDCC 299200元，反正就差不多30000了。哦，后轮转向加这个 PDCC 加起来大概40000-45000，买该算了呀，对吧？这两项算是最贵的东西。法拉梅亚这个车，它其实在同级的竞品当中，它的操控没有到很那么的出众，没有到很出众，所以我觉得它选这个东西是，我个人认为是蛮有必要的。法拉梅亚 Sport Design 的铝圈，它还要220000啊，这不是标配哦，啊，这不是标配，这要220000，我靠，哦，好贵哦。你看一下后面那个面板。帅了吧、oh. 各位观众，你真的你对那东西毫无抗拒，你知道吗？那个面板好漂亮哦、喔、你说你的经典语句哇感，对，这超哇的，超级哇。它现在原车选的话是97000，气氛灯49000啊，这一定要选。然后呢，剩下大概最后四个东西哦、喔、是一个酒红安全带跟内装碳纤维400，跟这个碳纤维的那个方向盘，跟碳纤维的门槛，碳纤维的三个东西加起来大概要167000，前前后后大概花了30000-40000在黑化跟碳纤维这件事情，只有这一根的啦，大拇指的啦，真的可以开的就丢啦，好不好？对，台湾人有钱人这么多，花1200000买车，相信我们粉丝也是做得到的嘛，有没有？有做得到，欢迎在下方留言，直接联络我们。对，其实花1200000买车，其实对他们的圈子来讲，可能不是到那么夸张的事情。但是要花1200万，只有开9000公里，
要赔这么多钱，这真的没几个人做得到，好不好？只有开9000公里呢，总共弄下来是11,935,400元，真的，他已经可以买两台新的帕拉梅拉了，可能买两台之后还有剩，还可以去一趟蜜月旅行，还可以哦。真的，这真的贵，就是贵在这里啊，各位观众，4.0V8 Turbo 的。各位观众，这一颗引擎呢，其实就是 VAG 集团呢，有通用的车子，就是我们这个 Panamera Turbo， 然后还有部分的这一些保时捷的 Turbo 系列的车子，像是凯宴 Turbo 啦，那个奥迪的 RSQ8 也是这个引擎，给大家看一下，打开来看一下到底差多少，好不好？某一看还是外行人看得到，内行看门道哦。这个我是属于外行人。外行人就是看起来就会觉得就不一样，对，你这样光看你怎么会觉得是一样的东西？它只是盖子不一样，这也是塑胶的啊。但是人家至少也是硬 Lamborghini， 对了，好不好？阿爸，你把这个拆下来装到那上面去。反正 anyway， 其实他们就是一样的东西哦，所以比正常的 Panamera 贵这么多的原因，就其实最大的原因就是在它这一颗引擎。那我们今天这台车也一定会上路，我们一定要帮大家试一下，无缘无故多花600多万，到底有黑的 get double？ 然后它现在好像是550几匹嘛，对不对？550，然后再搭配他们这是最新的8速 PDK 的变速箱，好，所以其实我们这台车算是保时捷之中的王者，也是当之无愧，因为它在引擎跟变速箱几乎都算是用的这个保时捷里面算是最高等级的东西。好，上车给大家看一下定位，它就是一个社会成功人士、精英人士的一个形象，它的代号是971。好，那它这一台的 Panamera Turbo， 它其实是2018年式的，就是怎么讲，他们推出车型都会先推出这个车型，那这个车型的 Turbo 就会在隔年再推出，所以它算是 Panamera Turbo 头批的车子。然后呢，整体里面内装的设定，发动有一样在左边，好，这个保持了这个保时捷优良的传统。然后经典五环表，好，这边稍微跟大家科普一下了。反正保时捷呢，现在就是有推出一些平价化车款嘛，但是只要看到它是五环表，就代表它是贵的车型，等级就在说，就跟手表一样。对对对对对，反正三环就是718 Buster 跟 Cayman 跟 Macan， 那五环就是911凯宴跟 Panamera， 所以五环的就是真的是比较高级。右边这边可以一起动，因为右边这边有这个地图显示，对，右边这边有地图显示。现在这个五环表就是最早、最以前的那个，它911开始就一直是这样。对对对对对对 对， 對。但只是说它现在就是中间是维持的传统的指针，左右两边是这感觉很棒。黑化套件我可能真的花不下去，但是碳纤维饰板我可能真的花得下去。我真的给各位看一下这一个方向盘的质感，真的太好了，从来没有看过这个方向盘。因为你这个方向盘，其实如果你没有选的话，你要去外面用包的话，你包这么漂亮的碳纤维，可能大概也要个2-3万、3-4万。你直接单选才6万多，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可以花，因为其实方向盘是会影响你开车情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因为每天开车你一定要握方向盘吧？有办法开车不握方向盘吗？用脚开。在这边有这个豆豆啊，豆豆这个Panamera一定要的，好不好？就是一样有一个豆豆。然后呢，我们这台呢底盘可以调降高低，然后底盘也可以调它的软硬度，因为它是选 PDCC 的嘛，其实比 PSN 又再更高一等级。然后这个气氛灯也有选啊，气氛灯也可以挑颜色。可以选这个，像它现在是没亮，我给你选一个蓝色，这样。各位观众，你看，这样，哇哟，你看看，你看看了，哎呀，你看看，你看下面那个，它这个原车还有这个 BOSS 音响，看起来像大玻璃。但是呢，这台车是本身就标配 BOSS 音响。Panamera 这个车其实在保时捷集团里面很重要，也是第一个采用这个最新这个 PCN 这个系统，最新最好黑科技黑丝袜什么等等的都要给它放到这台车上。Panamera 就是这种感觉，就是2017年。那我要有一个保时捷划时代的发明，那贯穿式尾灯、最好的仪表板、最好的触控面板，我就全部都给它尬在这台车上。因为其他的车型其实都算是 Panamera 的小弟，除了911了，是王者之中的王者。然后呢，这边这个下面的整体触控面板都是全部都触控，然后它还有冷热通风啊，这边一样有冷热通风，然后电子悬吊在这边。这一台车吼，真的它的，然后这里也都是真皮，然后门板。上方中间是他选的这个碳纤维饰板，下方然后到最下面手把这边全部都是真皮的 ，DGA 啦，超赞的，摸起来真的超爽的，好不好？
然后上面有这全景天窗，然后还有这个 Panamera 的 Turbo， 这应该是标配，这个麂皮的天棚，不得不觉得真的很舒服，也很喜欢。但是因为这个车虽然说是以自驾为主，但是我觉得后座空间还是老板们会稍微考虑一下，有可能要载秘书啊，载爸妈都有可能，或载小孩干嘛。我现在把前座调整好我的姿势，我去坐一下后座。我一直觉得 Panamera 它在这一个集聚里面，我觉得让人觉得很意外的就是它的后座空间其实比它的同级竞争对手好很多。我们刚才讲840跟这个 GT43 比的话，这一个后座，各位观众，首先第一个它是独立四座的，所以它的椅子的包覆性很强。你坐在这边你不会觉得你被委屈了，你知道吗？你坐在这边一样是有包覆性，然后而且它这两边都是独立的座椅，然后中间有我们刚才这个四驱恒温空调的面板，这多高科技，它可以这样子呢。看调整风向是这样子呢，哇操嘞，直接动，对啊，这真的超级黑科技的。然后后面呢有这个加热，然后后面还有这个它可以独立控制到后面的，对，它的那个遮阳帘。但是它这个全景天窗跟宾士的一样，它不能后面是可以开遮阳帘，但是不能开窗，还有空气清净机，这刚也是选配。然后呢，它这个一样还是有兼顾到舒适性，所以它这个 B 柱上也有出风口，这么多地方。我坐这一类类似这种 Ford Coupe 的车，就是有点大型 GT 跑车，很难有让我没顶到的。正常我都超会顶的，真的。它有做一个凹陷进去。我在挖梗都不理我，好不好？有点默契。靠北，它这尾翼是那个 Turbo 的尾翼耶。对，对，它是分开来的。它是这样子，再这样子吧。对，然后关是这样子，再这样吧。没错。各位观众，你能理解我？我靠，这很屌哎，这超贵的哎。但是我一直很觉得很奇怪啊，为什么你这尾翼升起来啊，这边都没有孔？这样要怎么增加下压力啊？不是正常这边要有孔，然后再咻咻咻咻咻这样下来？没有，它主要增加下压力还是一样是压在这个面上面。然后它除了增加下压力之外，它过来之后，它会在这边形成一个对流。所以说也会帮助改善它的空力，这样。是，你也会这个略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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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行李箱空间也是 Panamera 我个人认为算是一个强项，好不好？你看它的深度。我觉得高尔夫球具可能要摆斜的啦，但是我觉得两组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然后它这个一样也是有支援快速倾倒，就是它在头枕这边一样可以倾倒，但是它没办法在后面开哈。对，它没办法在后面开，那空间很大哎。对，因为它毕竟不是休旅车，休旅车它这个门槛就会是平的所以它这边还是有一个结按，就是拿东西会比较累一点。该上路试驾一下了吧？期待已久了吧？对 ，Go。首先，这个第一个还没有到飙车前呢，先不得不赞赏一下保时捷的这个通风座椅，真的很凉我把你的打开来一下，好，感觉有人一直在从你的屁股里面吹气，那种感觉很舒服。我好像会喜欢这种感。然后我先用一般模式好了，就是用最舒服的模式。首先第一个，因为它这个车龄也算新，再加上前车主其实，这位粉丝其实也开的不多，现在9000多公里而已。所以我觉得它这台车整体目前它在车内组装的感觉，我觉得应该跟新车非常的接近，不会有那种异响，或者说有让你觉得说，因为它这是全景天窗，不会有让你觉得说，天窗好像有点异音啊，蹬到窟窿会有点那种洗刷一洗刷一的感觉，完全没有。这台车目前还是一个状况非常好、很扎实的一个感觉，它不管是蹬到窟窿的感觉，或是说转向的感觉，我觉得。第一个先分这个蹬到窟窿，就是说蹬到这种过这种坡啊，或是水沟盖的感觉，它的回馈啊，确实没有 S 跟大七来的舒服，但是它很有路感，而且你不会觉得说它就是好像过软或过硬。我觉得 Q 的感觉就是在讲这个，整体的设定是非常非常非常的 Q。你看像我们过这个这样，我觉得可以用一个字来讲，它的底盘很韧，它有那个韧性在。你看这里，这样，对，你看它处理得很好。对啊，处理得非常的好。各位观众也欢迎在下方留言你对这台车的看法。反正我对这台车就是为之惊艳的一个看法。要不要逗逗一下？逗逗干你老师，也太快了吧！我靠，完全解放等一下，它到这个速度都还有。我靠！
欸，脚底发麻呢，欸，真的很快呢，你好羞哦，怎么这么快啊？要下去了，要下去了，很像在坐高铁，欸，哎呦，起鸡皮疙瘩呢，要羞哦。它是有这个外表，但是它没有让你想象到它竟然会有这种爆发力。这真的，我觉得这一颗引擎真的。你看它装在 RSQ8 车上，它也装在乌勒斯车上，它现在还给你装在帕拉梅拉车上。这不是修理车，是轿车呢。哎，当然冲劲是更恐怖的啊！我记得零到两百好像才11秒的样子啊，这么快？零到100应该3点多而已，差不多3.56吧。Turbo 的话好像是3.8。哦，3.8哦。然后它如果有跑车计时的话，你看我们刚才最大G值，我还没有静止起步，最大G值竟然1.1耶！哦，这样就有1.1了。它，我觉得这应该是之后上车一发动，就是以我们刚刚发动到现在，啊，最大测到的G值是1.1，超过它。哦，现在是 Sport Plus 是吧？体验一下这个后轮转向的感觉。这这么大台车呢，几乎是可以把它当911在开呢。各位观众，怎么会有这种东西存在？很夸张哎！我们应该要找那种有稍微要打超过四分之一圈以上的，有差。你有后轮转向的，你就不用打那么多，你感觉打一下下车子就够了。嗯，就是这种感觉。真的，你看这样就过了呢，回转了。欸，很放心的开耶，而且我觉得极限很高耶，极限非常的高，也跟它这套 PDCC 可以降车高有关系啦，因为它整体重心真的很低。先后点嘛，后点，然后踩到底，我的妈！欸，超快的耶，我靠！欸，真的很快欸，你有吓到吗？有啊，因为我无预警的，欸，我也不知道怎么突然说来就来，欸，对，他突然就被我唤醒了。欸，原来3点多秒是这种感觉。欸，你看突然这样一晃程，就欸，就怎么100多了。欸，可是我们没有突破1.1，对，没有突破1.1，好吧，好，现在 hold 得住咯。好哦，好哦，全踩，哦，油门，欸，没亮防滑欸，它不会亮啊，好厉害哦！为什么不会亮？是因为它就是它在这个模式，它应该就不会去亮防滑。那它整体加速起来的那个延伸性很强欸，很强啊，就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顿挫，然后打滑浪费时间都没有欸。对啊，就砰，就像高铁一样，系统全部都帮你介入好了。对啊，就砰就砰就全部都出去了。对啊，原来这就是多600万的价值就在这里。一点都不小声呢，我没什么感觉。嗯，没差好多，没有到那么真的很厉害，真的是很清晰。对啊，看得到他走来走去。这个原厂的真的一定要选。对啊，超清楚。只是他这个尾，哎，没有车牌，换这车牌。对，应该是没关系啊。他车牌怎么那么大一个？我们他坐的蛮下面。清楚，对啊。好了，那以上就是这一期这个让大家惊为天人、吓到吃手手的新车价1200万的帕拉梅拉 Turbo， 好不好？那这是我们这一集的介绍影片。那最后面尾声，还有想要估车的好朋友们，这边可以扫描 QR Code， 可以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也可以用 LINE ID 搜寻小老鼠 HONGDA 宏达就找到我们，好不好？那我是幻灯灯直播中华少爷，我是阿佑，我们下次见，拜拜， bye bye 拜托，赶快订阅。我看很多人都说我很常看，但是我没订阅。好了，订阅一下了。好，拜拜。各位观众啊，你讲已经看到这，啊
阿伯教我订阅落去，你刚才你搁咧看，敢无够意思啦？我听伊讲，我听到要吐血，讲实在。赶快！我已经贵早上九点搞到现在凌晨一点了，冲向十万订阅，有你有我，好不好？好，我们今天真的公车专线找少恩，好，订阅专线动动你的小指头，好，赶快，每周三五日更新，对，真的很奋发向上，一天工作15个小时，拼了，拼了，拜拜。拜拜。